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是四七的字根运用。那四七它的写法是正交四一横，然后再一个盖子七。我们看一下实际的运用。第一个字是可，可的话上半部我们是取四七，那四七取完之后是横一，再来的话是逆完二，那已经取三个字根了，直接跳最后，最后是右下角的右五八壳。好，再来的话是一，一的话上面一样是取四七，那四七取完之后我们是取一零，那最后呢是八一这边。好，再来的话是胡，胡的话上面一样是取四七，然后再来的话是三三，最后是横一这边。好，再来的话是古，一样四七先写，再来的话是横一，接着是车，车的话我们是取一四，那一样，我们已经取三个字根了，直接跳最后的五八这边鼓。好，以上是四七字根运用的介绍。